当我们进行髋外旋和髋内旋测试的时候，我们常常会发现，我们髋内旋受限的人要远远多于髋外旋受限的人。那么这到底是为什么呢？这个可以追溯到我们的胎儿时期。当我们在妈妈肚子里的时候，我们的身体呈现一个蜷缩的状态，此时我们的关节也呈现一个外旋的状态。直到我们出生后，仰卧时依然是呈现外旋的状态。当我们开始学会滚动、爬行和行走的时候，此时我们就开始建立髋内旋的能力。也就是说，髋内旋的能力是我们对抗地心引力很重要的一个能力。然而，当我们出现外伤，需要卧床休息，或者长期久坐，以及一些不良的生活习惯，比如翘二郎腿等等，都会对我们的髋内旋能力产生不良的影响。当我们的髋内旋受限的时候，我们的身体会通过体态的方式进行代偿。骨盆前倾就是典型的一个髋内旋受限的代偿模式。既然髋内旋如此重要，那么今天老王就给大家带来一个你在家都可以练的非常简单的练习，希望可以帮助到你。我们仰卧到垫子上，将手肘置于头下，屈髋屈膝，大小腿90度，屈髋60度即可。然后把我们上侧的腿打开，置于我们下侧腿的后侧，膝盖指向天花板的方向。吸气，脊柱延伸；呼气的时候，让我们的骨盆为主导，带动我们右腿向前，来到我们下侧腿的前侧，直到膝盖和内踝着地。然后吸气的时候，依然是骨盆为主导，带动我们上侧的腿向后移动，回到我们的起始位置。呼气，骨盆带动股骨向前，让你的膝盖和内踝着地。好，吸气还原，注意整个过程尽量缓慢。在这里我们可以做10到15个呼吸，2到3组即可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关注老王，做深度思考练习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